台湾 Hoting Formosa 美丽之岛，听讲好食好玩嘅嘢特别多。Coco 今次特别嚟到台湾，带你见识最地道嘅台湾。快啲跟紧你嘅脚步，擘大你只眼，准备好你嘅筷子，跟住 Coco 一齐去寻找台湾好味道。淡水是一个汇聚了很多小食的地方，所以我们今集的节目呢就带大家去淡水了，而且呢我们是坐捷运去的。一早来到淡水，早餐我要吃什么好呢？来淡水一定要吃阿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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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它是这边的特产。间间都话系最正宗，点解好呢？我街好似好多人啊！好吃，好吃，很好吃，非常好吃哦！赞，赞，不吃会后悔。好犀利啊！随便问下人，全部都推荐阿记，佢到底有咩魅力，令到咁多人都疯狂迷恋佢呢？我好想即刻食到呢一碗令人神魂颠倒嘅阿记啊！咁咧，我打开，你大家睇下系咩样噶？哇！入边咧系一啲肥肥白白透明的粉絲，睇下，跟住咧上面有啲醬料，出面咧係包咗一層炸豆腐。咁咧我食下個豆腐先。其實咧呢個算係半湯半乾啦，因為下面有少少湯。佢口感好扎實啊，好香嘅豆味。咁主角咧就係呢個粉絲啦，哇！好甜的魚味啊！甜甜地的魚醬，有啲魚嘅鮮味同埋甜味啊！好滑好淋啊！我覺得呢個阿記咧，唔單止係一個好好味嘅早餐，而且咧係一種神奇嘅早餐啊！因為咧，你永遠都食唔曬，會越食越多，越食越多。好似我而家你睇啲粉，我已經食咗好耐啦，個粉絲仲係咁多嘅，啊，真係神奇啊！不過咧，我應該去加湯啦。這是什麼湯啊？我的熬的大骨湯。哇，那還可以加辣椒嗎？當然可以，你要加很辣啊！我喜歡辣，你的辣椒好香啊，又香又甜。好驚啊，全部紅色嘅，但係呢個辣椒醬唔會好辣嘅，係好香好甜嘅。辣椒醬有特別調過嗎？有，獨家配方。呢一個特製嘅辣椒醬係老闆辛苦研發出嚟嘅獨門秘方，佢令到阿記嘅口感加倍美味。而最緊要嘅主角阿記，食材精挑細選，每日新鮮即做，限量供應，嚟遲咗搶都搶唔到啦！阿姨，嗨，教我們怎麼做這個阿記？好啊，你一定沒做過，對不對？沒有。我们的阿给就三样东西嘛，豆腐、冬粉、鱼浆。那我们要想办法把这个粉丝塞到我们的豆腐里头。这个阿给是从哪里传过来的？这应该是属于日本料理的一种吧，油炸豆腐，日文叫阿布拉阿给嘛。其实它是从日文发音来的，它以前刚开始卖学生，学生我们这条街学生很多，那学生问我妈妈说这叫什么，我们说妈妈受过日式教育，她说这叫阿布拉阿给，学生说哎呀名字好长好难念，他们自己就念阿给阿给，那我们就用中文把它写出来，简称叫阿给，他就把它写成中文，这样就流传下来了。是把它研究就是说，哎，我们不要塞肉，我们塞一些其他的吃得饱的东西，汤粉比较
要耐蒸，所以我们就塞冬粉。所以你看，没有不塞面，也不塞米粉，因为那些蒸了之后会烂掉，对，会糊掉。有一个袋了，而家。Hello，Hello，Hello。就抓一点粉丝。这个冬粉有调味过吗？有调味过，有调过我们的卤汁调味过。那我还可以塞下。对，你还可以继续，而且要塞到饱哦，你不能扁扁的。好懒啊。我一路塞咧，我覺得三面全部開了，第四面都就你開了。大概塞到你的這個豆腐都跑了以後，盡量往下塞，還可以再塞，往下一點，讓它下面也是圓的。慢慢來，對，慢慢來。每一粒阿忌都好似吹胀嘅气球咁饱满，真材实料啊！不过阿忌会咁好食，关键就系鱼浆啦。这个里面鱼浆本来是白色的，我们给它加胡萝卜，就红萝卜，看起来颜色又好看，也有营养，而且红萝卜蒸了不会变颜色，所以我们用加胡萝卜好看。在细节上比人哋多咗一项功夫，呢间老字号嘅阿忌先至会大受欢迎。唔单止系本地人嘅骄傲，连外地人都千里慕名而来。咁样超人气嘅美食，真系要老板每日包到手软噶。OK， 差不多可以。对，然后你的手包得起来就可以。对，我看看你的，我检查看看。轻点哦，轻点哦，轻点，哎，不错不错，我的卖35，你的卖30，便宜一点点，不错，哎，很棒，耶，哎，好，再来一个。由台湾红到海外的淡水阿忌，呢次咧真系俾我见识到佢嘅厉害啦！嚟到淡水，当然就唔能够错过去老街行下，五花八门嘅美食虽然应有尽有，但鱼酥咧绝对系嚟到呢度唔可以唔买嘅手信啦！喂，嗱嗱声啦，听讲鱼酥卖得好快，留翻一包俾我啊！要食呢样嘢咧，一定要快手快脚，迟咗就食唔到噶啦！千祈唔好同我爭啊！呢個淡水魚酥咧好犀利嘅，佢唔單止係淡水呢度最受歡迎嘅手信，亦都係呢度人人都中意食嘅零食嚟噶。你知唔知啊？淨係呢一間鋪啊，一年就可以賣出100萬包喎！咁犀利，快啲試下咩味先？哇，好香嘅魚味啊！啱啱好，完全唔会有嗰啲味精味道啊！哇，呢个鱼酥点解会咁好食噶？好赞，好好吃的，很香很老很脆啊！好酥好香好脆，那很酥又很脆，很好吃。食到停唔到口嘅鱼酥，制作嘅方法就系一啲都唔简单，用特选嘅生粉加入油、盐、糖、蒜调味，再加埋新鲜鱼浆而制成。你是每一条都是0.5 cm 吗？希望，哈哈，你的希望就要被验证一下。哎呦，师傅再做一次，希望。我来量一下，我一条看着都还搞不出来，好累。那师傅，这个0.5 cm 吗？师傅不是以前你们刚开始的时候刚出来的物价吗？对。鱼酥最早期是利用淡水丰富的鱼镬，将一啲卖剩的鱼打碎所制成的，估唔到依家反而大受欢迎添啊！那老板告诉我们四种鱼是什么鱼啊？青鱼、巴郎、白带鱼跟狗。这四种鱼的搭配，它们四种。
种鱼在肉质跟盐口味上面有什么不一样的互相搭配吗？会互补，某些鱼的甘味跟某些鱼的甘味两个一起吃的话，感觉更好。这些鱼其实都蛮小的，那这些鱼你是要用鱼肉还是鱼骨呢？我们会把头跟内脏拿掉，其他都用。其他都用，然后就把它像去搅碎，搅成这样。搅碎就变这个样子，对对。这里就是四种鱼的鱼头，鱼骨跟鱼肉搅碎了。为什么你不会去骨呢？因为哈，鱼骨在姜里面去炸的时候，香味非常好。哇，这个鱼味仲劲啊！因为呢个系纯粹系鱼味咯。咁呢个鱼酥咧系呢个鱼捞过啲面粉之后，所以。这个鱼味真的好劲啊！这个大哇，好谢谢。中间的，好汤。啊？中间的，好汤。